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那么我们看到美股接连几个交易日一直处在一个下行的趋势当中。那么下行趋势的开始呢，我认为是5月2日的这根标志性的阴线。标志性的阴线出现之后，行情持续下跌。悟空阴线走完之后，走八戒阴线组和沙僧阴线组，目前呢处在沙僧阴线组的势力范围。那再往下走呢，我们看到目前已经跌得破了144均线，再往下走呢，就将会到达169均线附近。但是这个下跌趋势完成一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我认为可能会出现一定反弹之后继续下行。那么把时间级别调整到周线级别上，就可以看到，目前周线级别走出一个标志性的悟空阴线组之后，行情处在八戒阴线组的势力范围。如果走出一轮周线级别下跌吸油，那么美股呢将会出现一轮急速的下跌行情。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了比特币几乎同步了美股走出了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吸油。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完成之后呢，根据我们 K 线吸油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有日线级别下跌吸油之后的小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反弹，在4小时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已经反弹结束，反弹到达小时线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之后，重新回到下跌趋势上来。然后我们把时间周期调整到周线级别，就可以看到本轮行情已经出现了一个大时间周期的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目前呢仍然处在悟空阴线的势力范围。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本周有可能有机会走出周线级别下跌吸油当中的一个八戒阴线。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了周线级别上涨吸油在前面的反弹当中出现过。那么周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呢，根据我们 K 线吸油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就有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的下跌。那我们看到了比特币已经完成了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目前呢处在一个震荡的行情当中，再往下走呢，就有可能发生与上涨对称的周线级别的下跌吸油，这是有非常大概率发生的。特别现在这个时间点处在5月份，我一直认为4、5、6月份这3个月是行情处在下跌趋势当中的一个过程。这个趋势当中是有机会发生周线级别下跌吸油的，但行情在5、6、7月份容易出现一个底部。目前呢，我们是没有办法看到这个底部的位置的，因为只有回头看，你才能看到行情当中真正的底部区域在哪儿。所以目前我们在周线级别上有周线级别的下跌吸油的一个预期，但行情当中是有机会做多头的埋伏的。这种多头的埋伏呢，是提前于行情上涨趋势的，是左侧交易所以呢，目前行情在下跌的过程当中耐心等待它下跌，周线级别下跌吸油走完的同时，要缓慢布局多单的仓位，甚至是现货的仓位。更多的建议呢，是从现货或者低倍的多单着手，因为目前在行情上，我们看到了比特币已经同步美股走了一个下跌的趋势。那如果行情能够完成周线级别的下跌呢，目标点位呢是在$22,000这个区间$22,000呢是上周行情1到3月份这震荡过程当中形成的一个筹码密集区。这个筹码密集区呢，我们在日线级别上就可以看到日线级别上这个里面有一个震荡形成的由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的一个筹码震荡形成的收敛三角形。收敛三角形的背侧呢，就是成为支撑位的一个位置。我们看到背侧这个区间上有一个$26,000的一个支撑，但这条支撑线如果美股继续下行的话，比特币一定会砸破这里。但是下方呢，我们看到日线级别上，在144均线和169均线这个位置上是容易获得支撑的。这条支撑线呢，曾在3月初的行情当中起到了非常重要的支撑作用支撑作用完成之后，我们看到比特币甚至出现了一个日线级别的上涨吸油。所以呢，行情到达24,000到22,000这个区间上，就可以逐步抄底抄底的过程当中，如果遇到极端的快速下行的行情，也不要慌因为比特币4年一轮牛熊，那么到现在这个节点直到2025年，我认为都是一个牛市的行情。在牛市
发展的前一个阶段啊，我认为是逐渐把仓位补满的一个机会。如果出现极端行情，就是我们重点补仓的一个时间点。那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同时看到了啊，目前是周线级别正在酝酿8戒阴线的势力范围，再往下走呢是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如果周线级别唐僧阴线出现的话，非常有机会啊出现3月初的啊这种插针式的行情。那这个插针往下走的这个阶段啊，就是我们仓位重点埋伏的一个阶段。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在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了它的支撑啊，这条支撑线呢大概是在0.067附近。那么目前在这个支撑线附近的情况下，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出现了一定程度的反弹，那么意味着以太坊的下跌速度是落后于比特币的，这就造成了很多在底部的山寨币同步了以太坊出现了一轮激烈的反弹，这里包括我们昨天会员频道提到的 CFX 啊，CFX 这里的反弹呢，我们看到了啊，突破了小日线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之后，继续上行，最终突破了4小时级别的144均线和169均线。目前行情出现了一个4小时级别悟空阳线和8戒阳线，如果再往上走啊，在0.29美金形成支撑的话，上方可能会走出4小时级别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对于 CFX 来说，是本轮行情当中公链板块啊，香港板块当中的一个龙头币种啊，前面的行情当中涨幅非常迅猛。速度快，涨幅大，所以呢，目前处在一个回调当中。我们看到前面涨幅达到了20倍的涨幅，目前回调过程当中依然保持着一个强势的特征，在反弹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力度非常大啊，几乎有40%的反弹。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对于 CFX 来说，仍然要保持一个重点关注，因为再往下走日线级别上，我们可以看到144均线和169均线在0.2美金附近构成了一个非常强有力的支撑位，所以呢，它的下跌是市场当中的一个错杀行为。同时呢，在6月份，我认为 CFX 有更多的利好在这条公链上发生啊，特别是在香港板块当中利好，在6月份会有非常多的落地啊，在这里面发生。所以呢，对于 CFX 啊，要提前埋伏。为什么要提前埋伏呢？原因是炒币就是在炒预期，炒预期的这种情况下，对有期望的资金重点关注的有实体落地的这些重点板块、重点公链、热门币种要提前做布局。我们看到 PP 在经历快速100%的反弹之后快速下行，它的一个下行原因，我们把这个时间级别调整到小日线级别就可以看到反弹的原因，我们在前面分析当中说了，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了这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容易发生反弹，这里也是我们前面行情当中提到了一个反弹的机会。反弹完成之后，我们看到144均线和169均线在小日线级别这个位置上构成了压力线，因此呢，对于 PP 来说，目前重新回到了一个下行趋势。在下行趋势的过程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它构成了一个平行结构，这个平行结构呢是从高点0.5个零4499这个位置上下跌之后目前在重新反弹到高点之后形成了一个下跌的平行的收敛三角形。那下跌平行收敛三角形，目前呢我们还没有办法完整的画出来直到我们能够画出来之后目前它的一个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是几乎相互平行的那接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如果我们能画出接近焦点的一个区域类似于前面下跌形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焦点的这个区域上是一个反弹的一个区域，那么现在没有办法画出来，只要能够画出来之后那就是容易发生反弹的一个机会。同时呢，我们看到这里出现的平行结构，下跌趋势构成了一个平行结构，那反弹的这个过程也容易发生与之对称的平行结构。因此对于 PP 来说目前对于多头还是要耐心等待它的结构性的机会。对于强势币种 IN 勾来说，我们之前看到它的涨幅达到7倍这是日线级别上7倍涨幅过后它依然是一个非常强势的币种。那么经历了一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收之后完成了一定的反弹，然后目前行情已经走出了第2轮的日线级别下跌吸收，2轮日线级别下跌吸收之后，目前处在一个支撑位，在6美金附近呢。前面行情当中震荡过程这里面形成了一个支撑位的情况下，行情在这个位置上可以布局一个仓位。第二点呢是在日线
线级别上，144均线和169均线已经跟上来了。那么在未来呢，我认为这个 K 线和均线相互形成一个支撑形成一个交汇之后，行情就容易发生重启。比如说我们刚才提到了比特币和以太坊，就是在3月初的行情当中，在144均线和169均线上寻找到了支撑，启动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气流。那么 IN 钩它的目前 K 线在当前点位上布局一个仓位之后补仓的位置就是在 K 线和144均线相互粘合的过程当中进行第二次补仓。对于 IN 钩来说，我认为这轮行情做出了一个周线级别的上涨气流。目前周线级别上涨气流完成之后，做2个日线级别调整幅度不算很大在行情当中，在未来我认为对于 IN 钩这种强势币种依然有机会走出一轮强势的上涨行情。同时应该重点关注的是我们之前说了UNI 目前处在一个黄金坑的位置上。这个黄金坑呢，我们看到了底部位置形成了一个平台跌破之后再往下走，非常有可能创下新低，但是目前已经处在一个焦点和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我们知道PEP 就是在焦点位发生了100%的反弹。那么 UNI 落入黄金坑之后它是提前于比特币和以太坊落入黄金坑之后呢，就有机会做出反弹动作。那么这个反弹动作呢，有可能是在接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发生反弹，也可能在底部位置绕行过来之后做出一个反弹动作。总而言之呢，对于 UNI 来说是去中心化交易所的龙头币种，它和 DYDX 非常类似，因此呢，它是下轮行情当中的热点。对于它的一个预期呢，我认为下轮牛市必然涨到$100之上目前的点位已经非常低这个价格已经非常便宜，已经进入到黄金坑的位置。所以呢，目前从6月份5、6、7月份这3个月呢是逐渐布局 UNI 因为它有一个20倍涨幅的一个预期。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一个一键3连，让更多的朋友能够看到我们 K 线西游战法这本书。感谢大家，再见。